今天介绍一位大牌啊，哦，这一位是我的好朋友，哎，今天我们刚刚特别点了一下，嗯，品源你先表现一下，我先来哈，唱一个歌给人去想看卖，伊是什么人？没问题，哦，老师，我先拍一个哦。做七个人，我想拍的。哇，好，哎呦，我跟你讲，过来，过介绍一个歌，我嘛是好人客偏胖子。来来来，哦。好啊，心做做，好啊，无难。你够会使唱咯，真正有人闹亏你啊！无啦，你这个恐腔前奏拢用港款，我那听起来我嘛是第一拍无。刚才差一点我也要接七头了。我直接就是来唱完啦，唔免前奏，好不？为何要心做做？为何要无奈何？啊，不如伊啊，啥人无？啥人嘛拄风波？为什么你唱这歌是奇怪呢？是七头人，就是讲要跟人弹弹歌，啊，无就念歌为真道。你想想看，跟我交情不错的，一定是会使讲甲这个黑社会啊，绑了就亲。咱歌单内底除了于天以外，都是伊啊，真有八苦的对。哎呦，我过来唱伊一个歌，大家听看麦，都知什么人哦。我听见拢敢那七头人啦，是我唔对还是伊唔对？啊！喂，你咧想喊，我真正是，你妈呀！你要出来跟唔出来就紧张。哦，我嘛是安尼啦，规矩我直接唱安尼。出来啦！你搞我记诶喂！台湾股票，印度债，台湾的出价，因的害，台湾的政治，因麻烦。台湾人的心思，迄无人知。想着我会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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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着我会惊。哎，哎，哎哎，我做美技工，以前要唱这条歌呢。奇怪，咱是安那大概，敢那介绍歌星出来，咱就串到要死啊！讲到这边，这一位其实他是原住民，却台语歌唱得这样好。对，沈文成先生。哎呦！啦，莫巴勒哦，伊拉巴拉嘎。哎呦，水哦，水。啦啦啦啦啦。小酒坐在潘玛丽隔壁，打了桥边数八幺十分再过去，有空欢迎大家来玩。Yeah!
哈嘿，张飞头俩鸡，啊俩钓几只钓几鸡，吃点棒溜耍比车，我的哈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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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张飞去踅街，带七仔去求客，七仔好人开，张飞有够衰，哈嘿哈嘿。我要跟你父亲请罪啊！哎呀，你早就应该来请罪的，真的。威哥在上，趁你阿弟咧请受小婿一拜。什么好多小婿了？但是讲小婿皮啊，这个哎呦。小弟一拜啦。好久没有看到你。啊，你这部做边两年啊吼。哎呦，无啦，这半当官了呢。半当官，我再来给你报道啊。休困这边两年啊。啊，休困。一回来就开始找沈文成，到处找都找不到。失散多年，无啦，要找我足困难的，我拢伫深山拿来。看到你每天这样出生入死啊。上山下海啊，是听说到那个奈及利亚还是什么哪？哦，不是新几内亚。哦，然后呢？听说你到了新几内亚，嗯，还有很多很多地方，你们的话还可以通。啊，对，我就感觉足奇怪。我去因为他们就是那个因为干那种咱类似咱那个黄昏市场嘛，哦，因为都是用伊咧行咧四五点钟排因的物件啊，捡的物件、办的物件、烤的物件、打猎到的东西哦，拿出来卖。嗯，啊，这我看到那个。有抓那个野猪啊，他们讲那个野猪叫什么？叫什么 ？Wabi，Wabi，Wabi。我们卢凯族也叫 Wabi。哎呦，很奇怪的。奇怪，除了这个还有很多话听说不通的。哎呀，他们这他们的舞啊也是叫 Lima。Lima， 哎 ，Lima， 舞叫 Lima， 哎 ，Lima， Lima， 妈妈的叫 Lima。奇怪，那这么说他们吃饭也是干腻呢？对不对？对啊，这个要解释一下。上个月我就是讲这一句。对。啊，那个吃那个喝东西的勒布，勒布嘛，哎，那叫哪里？菜吃饭叫干腻，喝酒叫拉木。哎，请你连连看，吃吃喝喝怎么念喽？待会儿还有其他的外国土话，绝了，也是连连看，超妙的风云人物，马上回来。综艺大哥大，听说到那个奈及利亚还是什么哪？哦，不是新几内亚。哦，还有很多。很多地方，你们的话还可以通啊？对，我就感觉足奇怪，他们的舞啊也是叫 Lima， Lima， 哎， Lima， 舞叫 Lima， 哎， Lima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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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奇怪，那这么说他们吃饭也是干腻呢？对不对？对啊，这个要解释一下。上个月我就是讲这一句。对，啊，那个吃那个喝东西的勒布，勒布嘛，哎，那叫哪里干腻勒布？就给拐弄赶快了。对对对对对。所以跟这就是不同的。你是新几内亚嘛？新几内亚。我上次去有一个地方叫新什么巴布亚牛几内亚，牛几内亚，那边吃也是这样，吃饭干腻。喝酒呢叫做卓玛，所以又是卡宁卓玛。这个不是真的啊？那你到隔壁吼，哎呦，那个叫做，赤道几内亚，那又不一样了。你搞错啊！你搞听啊！你搞错啊！赤道鸡哦，赤道鸡内啊，他那个哦，吃东西叫塞腻，喝东西要拉背，他讲那里又吃又喝，塞腻拉背。哎呦！今天看到文成来，大家马上就很开心。对呀，对呀。刚刚讲的原住民歌还有很多，像这个，你有一首歌叫做什么小。小河之歌，小河之歌还得奖嘛？还得金曲奖的，对对对对，最佳方言演唱是当然的。弯弯小河流，就在故乡的山里头，静静的陪我无数个春秋，带着无限的思念，带着浓浓的乡愁。日复一日，慢慢流到海里头。好好听啊！哦，那西罗啊，那鲁啊，那咿呀，那咿呀哦，哦，那西罗。掌声鼓励鼓励。这首歌呢，
就是写我故乡一条小河。那我们卢凯族的小孩呢，从小就是喝这条河的河水长大的，世世代代源远流长，所以我们把这条河叫嘎达古拉拉，就是我们的母亲。就好听啊，只可惜它的外形这个，如果不是啊，你鼻孔埋的来了，你长这样可以当歌星呢，奇怪。你这个脸好像也好不到哪里去嘛。你这刚那睡觉，那连头发掉，头发都搞过。不过他刚刚讲到钓鱼，他有一个故事很好笑。真的吗？我有一次回台东嘛，你也知道我喜欢钓鱼。我钓了大概半个小时的时候呢，哇，那个我那个篓子啊都满了，满又满，很满呢，很满呢。然后有一个我的也是达鲁玛古一个达鲁玛古同学，哎呦，哎也是有喝了一点小米酒，喝点小米酒，看到我很高兴，什么真什么时候来的？很久没有跟你干到呢。哎呦，哦，没有被你，是女的吗？男的。奇怪了嘞，你在干什么？我钓鱼啊，钓多少？我说不会看，在那边一箩呢，一箩呢。他就是个哇，很多呢。哇，这个来煮那个烧酒鱼哦，一定很好吃。还有烧酒鱼哦。我说，他说给我一条好不好？还有烧酒鱼是真的假的？他说好啊，他就他就把一条鱼就拿就拿起来了，拿起来哇，那个鱼活的嘛，在跳，很大的。他说哇，这很难瞧呢，很难瞧。这个鱼活的，我怎么拿回去？他说他要骑摩托车，我说一次乱跳危险。对，我说你那么傻瓜，你不会把它弄死啊？他说啊，对哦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就把那个鱼抓起来，跑到那个水边，就把那个鱼头这样。干嘛？弄到那个水里面去。我说：“喂，你在干什么？”他说：“我把它淹死啊。”说笑话不如多唱，多唱好啊！今天再给我们多唱几首原住民的山地歌曲。这个山地歌啊，我来，你唱唱看。我来。